他是我的喜悦，那我应该，我不能只有取，我应该也要付出。胡德夫仅存三千，买下魏少奇。我没有安慰。65岁民歌之父胡德夫，深耕原住民社会运动近40年，2012年却深陷社会新闻，被控在泳池性骚扰14岁少女。我跟你讲，我假如是周杰伦的话就没事了。啊，他在那个地方，而且我仰泳被我撞到，然后沉下去，你在水里面去帮助一个小女孩子，她1.3米，她水是2米的，她会挣扎，当然会碰到。对，心里非常受伤，整年都没有什么工作了。人生啊，就像一条路，一会儿西一会儿东，匆匆匆匆。由来艾希的支持力挺，该案最后和解不起诉，陪伴走过阴霾的老婆母娃小他20岁，两人相识于1999年，他也离婚了7年了，比较谈得来，真朴，而且那样子真性的哦，我不会布农族的话，他岳母也不会讲国语，那我们只有用日语交谈。意气提心的往事，胡德夫人语带激动，他说我等你7年了，这个是我7年当中吃的东西，这全部是你的，哇，我很感动。所以后来我出国了或者上台，都穿那个岳母送我的那个。离过2次婚的胡德夫特别珍惜这段情分。我曾经身上只有3000块钱，我问他说：“你最喜欢吃什么？”他说：“虾子嘛。”那我就去买了3000块虾子回来给他吃。甚至有次血糖低，在普悠马号上厕所途中晕倒，他仍惦着老婆。我在昏迷中有跟太太讲我爱她了。哎，那本书是常常讲的 ，Yuki Boy 对。人生啊，就像一条路，一会儿西一会儿东，匆匆匆匆。娱乐动新闻。匆匆。